不管机缘如何，信了心就定了下来。这种定是暂时的定，身上的病好了，孩子可以开口说话了，知道佛法的伟大了。可是我很忙，忙得没时间念经。或者先是劲头十足，然后渐渐疲怠，或者只是怎么教怎么做，不去学习，不去领悟，这些都不是定。大家好，欢迎来到今天的学佛早班车。师父说，下次遇到别的问题，如工作丢了，爱情出问题了，还是在原地打转，不知如何应付。师父还说，或者我已按台长上次教的方法做了，但我一个月内仍找不到新的工作，为什么我的爱情用了台长的方法半年还没来，疑惑随之而来。接下来让我们看几则精彩的同修分享吧。首先，这位同修分享到，从十几岁开始我就有胃疼的症状，多年来各种胃药吃个遍，后来又吃了20年的保健品，反反复复不见好转，都失去了希望。在我人生迷茫低谷无奈的时候，闻到了心灵法门，通过师父教的法宝，我许愿念诵500张经文组合小房子送给我自己的药经者，已烧送了200多张，现在已经完全好了，吃东西再也不胀不难受了，以前不敢吃的饺子现在可以随时吃了。感恩大慈大悲观世音菩萨慈悲保佑，感恩师父传经送宝。就在最近，我再次感受到大慈大悲观世音菩萨的慈悲和伟大。2023年3月23日下午3点刚过，儿媳妇打电话说羊水破了，让我立马到医院，预产期是4月18日。医生检查宝宝胎心太平，反复检查了好多次，还是老样子。医生决定做剖腹产手术。在办理手术签字时，我担心宝宝不足月，赶紧祈求观世音菩萨慈悲，将我部分功德用来保佑帮助他们母子平安。8点26分进了手术室，8点50分我在门外听到了洪亮的哭声。有位医生从手术室走出来，告诉我说是男孩，6斤2两，声音洪亮，不像没足月的孩子，我好开心。医生给宝宝体检时，发现血糖只有 2.7， 必须立马转到婴幼儿科住院，输糖。宝宝刚离开妈妈的身体，又是低血糖，又是扎针输液，不太适应，我们不敢睡觉，盯了整整一夜。24日午饭后，宝宝闹腾了好几次，我是又心疼又担心。下午6点左右，医生说滞留针不能用了，需要重新扎，结果没扎好，宝宝一直哭闹。医生把宝宝抱到医用房间，我姐帮忙照顾宝宝，我回家给媳妇做小米粥。姐姐打电话告诉我，两个医生20多分钟都没扎好滞留针，宝宝一直哭闹不停，浑身发紫。我挂掉电话后，心里非常担心着急，都没有来得及上香，立马祈求菩萨慈悲救度小宝宝。我发愿帮助宝宝念108遍大悲咒，放生500条鱼，求菩萨保佑宝宝早日恢复正常血糖，回到妈妈的怀抱。心急如焚的我赶到医院时，宝宝已经睡了，就是从那个时候开始，宝宝喝奶睡觉很正常，持续到25日下午5点左右，滞留针再一次不能用了。我心疼宝宝，反对再次扎针，医生帮我分析了宝宝的情况，确定再输一天。幸运的是，这次只要一下就扎好了，宝宝都没哭一声。今天早上医生说观察一天，暂且不用泵糖了，宝宝血糖5.0左右。今天是宝宝来到人世间的第4天，目前血糖正常，血压正常，吃奶睡觉都很好，宝宝很乖，目前已经取了滞留针。观世音菩萨真的是有求必应，让我孙子减少了痛苦，
也让我和家人安心，再次感恩大慈大悲救苦救难观世音菩萨。感恩分享，这位同修分享道：邪淫恶报苦无边，心灵法门把命延。如果不是遇到心灵法门，我应该不在人世了。学佛前我做错太多事情了，十恶业很重，特别是邪淫。33岁业障爆发，经常整夜的睡不着，噩梦不断，医生说是焦虑症，开始吃药。36岁时严重的紧张焦虑，梦见自己爆炸了，第二天开始异常的饥饿，血糖升高，经常梦见有人追赶，梦见蛇等，甚至因为害怕做噩梦不敢睡觉，身体很不好，精神紧张，烦躁不安，看病吃药花了很多钱。求生的本能让我遇到了佛法，但是由于业障深重，身体很差，精进不够，在49岁369关节那年，梦见家里来了很多人，围着要把我弄死，要我给钱。我知道是要经者，许愿了小房子还债。由于业力深重，智慧不够，身体虚弱，还债很累，念经念不动。又梦见我在爬山，山上却是阻窍的冰山，又梦见棺材、花圈、手表，这些种种预示我生命时日不多，常常在佛台前流泪不止，悔恨不已。愚痴的我侥幸地以为学佛后邪淫的业障不会爆发，没有许愿清修，直到更年期月事血流不止，严重的妇科炎症久治不愈，痛苦不堪。在极度的恐惧下，我于2022年11月18日许下大愿：一、终生清修；二、一年内放生10000条鱼；三、好好忏悔；四、念诵108遍礼佛大忏悔文和108张小房子给自己的药经者。菩萨慈悲，在2023年3月3日的检查结果中，已没有发现非典型鳞状细胞。到今天为止，许过的愿都完成了。放生后还梦见一面墙上全是面条，我知道菩萨听到了我的心声，给我延寿了。感恩师父舍命传授这么好的心灵法门，救我慧命。我本就业力深重，福德浅薄，今生又造了这么多新业，福尽而亡，功过簿早已入不敷出，还债还得很累。只在学佛之初梦到一次师父，但是菩萨慈悲，灵验的事例还是很多很多。小到学佛前曾在卫生间喷药造杀业，菩萨都在梦里提醒。还有梦境提示我杂念多，不孝顺，小房子质量不好等，还梦境提示我曾掐死很多狮子，我头上曾经长狮子。灵验的事例还有很多很多，假使百千劫，所造业不亡，因缘会遇时，果报还自受。佛恩浩荡，师恩难忘，业障深重的我深知，虽已学佛多年，也消不完累世的业，但我一定会坚定信念，用好五大法宝，努力还债，不管生命有多长，直到生命的最后时刻。分享结束，如果有不如理不如法之处，请大慈大悲观世音菩萨慈悲原谅。同修自己的业障自己背，不让师父背，不让师兄们背。接下来让我们来听师父的精彩开示吧。卢台长精彩开示专题：末法时期如何分辨正邪下。二、末法时期如何应对修偏、谣言、诽谤等邪见邪法。所以我们人不要经常后悔，放不下自己。有智慧的人不会对财富有要求，满足了够了我就可以了，而很多人不停的要，不停的需求，他就永远活在不停的痛苦当中。所以在生活当中被别人诽谤，被别人误解污蔑，要学会自己解脱，
我昨天讲了，当你自己不去接受他诽谤的礼物的时候，这个礼物还是还给他。所以别人骂你，你笑嘻嘻的，别人会生气啊！你看这种人，我骂他，他还笑得出来，越来越生气。选自《人间长生众弥陀，心怀众生达彼岸》下，2016年2月18日，卢军宏台长印尼巴旦岛悬疑宗属大型解答会开始摘要。感恩菩萨，感恩师父，在今天节目的最后，让我们再一起听师父的几句佛言佛语。有孽障才有牵挂，有了牵挂，我就随着牵挂去了，心也就不定了。所以修大乘佛法，救助众生的法，要有小乘佛法做基础，先要把自己修好，自己的家修好，只有心无挂碍，才能无有恐怖，再谈修心救度他人。好了，以上就是今天学佛早班车的内容，希望每个人都可以元气满满迎接每一天，加油吧学佛人。嗯，同时也期待明天同一时间与您在这里再次相会。Thank you.